在摩擦。哦，哎，就这个上下床吗？哦，呀嘛，就是说这样子啊，这东西睡起来刚，总觉得你是那个螺丝没到位，是不是的？你不说话，你动啊！你不说话，你动哈。好，要得，把所有东西收掉。看嘛，它跟这个木头跟这个床边在摩擦。哦，实木的上下床，这种情况的异响还是非常常见的。这床是由2块整装床板组合拼接上的。这块床板师傅安装的时候，前后床边都打了角码固定，所以这块床板异响没那么严重。但是这2块都要加静音垫处理一下。根据异响情况，每次选择的静音垫都是不一样的。这种情况我选择毛毡静音垫，主要是用垫子隔一下龙骨和床边，让它们之间不能直接摩擦。床板选择6公分长度自攻螺丝，固定到床边上。这样加固后的床板就不会那么容易活动了，而且就算活动，它们之间也有静音垫隔着，也不会发出摩擦声了。哎呀，好热！太热了，汗水止不住的流，赶紧干完，赶紧走。不要问我为什么就处理下铺，上铺难道不响吗？怎么可能不响？主要是商家下单就只写了一处异响，打电话也联系不上，你说我能怎么办？溜了。